各位棒球迷，早安，晚安，我是阿杜凯。经典赛结束了两天了，那我们这边就帮大家做一个小小的总结，以及简单的分享一下这次经典赛的观战心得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就直接开始我们今天的影片吧。首先，我们从投手的部分开始说起好了。第一战对上巴拿马投手的表现，可以说是兵荒马乱。上来的每个投手都完全压不住捕手想要的位置，投手都投不进去，所以让对方打者很好选球。好坏球两者太明显，然后因为连续投的都是坏球，所以为了抢好球数，又会投直球进去跟打者对决。然后对方打者也猜到就是要投这颗直球，所以这场比赛投手的好坏球过于明显，真的也是一个大问题。第二战对上意大利的话，让我比较意外的是江少卿这场比赛的表现，虽然他也有掉分，但他的表现真的跟平常的他是完全判若两人。这场比赛投手还是有一点压制不住对方，一直到这场比赛结束以前，我感觉投手还是有一点小怯场。虽然改善了很多控球的状况，但控球的部分还是一个罩门。这场比赛六位投手联手送出六个保送，算是偏高的数据。只是他们的表现好的地方是，这场比赛的保送没有像上一场比赛炸开，而是投手间都能够完美的合作，来去把对方的炸弹给拆除。吕彦青则是投了两局送出三个保送，但这些保送都是在两出局后出现，而他都有完美压制打者造成出局。所以这场比赛投手的表现开始渐入佳境的情况。第三战对荷兰投手表现就很好，黄子鹏先发也没有让比分一下子就被拉开。比较扯的是换上来的吴哲源和捞哥间的配球玩弄了荷兰队的打者，因为吴哲源这场比赛控球有在线上，所以能把球都压得很低，让打者不好打中球。重点是就算打中球了也打不好，加上利用直球和变速球之间的速差，变速球走在前面再送一颗直球进去，创造共轨效应。因为控球很好，让打者很不容易猜到他是投哪种球路，所以光投球能塞进好球袋就赢了一大半。关键是他的变速球这场比赛对上荷兰真的是状况超级好的那种，让打者的挥空率真的是很高。那最后是对上古巴战役，投手的控球状况都有回到水准之上，整场比赛只送出了一个保送，但缺点就是失投球都有被古巴打者掌握到。陈世鹏被敲安打和全垒打的球多数都是投在高的位置，而古巴队的打者也很不客气的都扫出去，还有陈冠伟被打出去的那一支全垒打也是投在腰带的位置，所以这一战真的是实力的差距，完全压制不住高级的打者。比较让我心疼的是曾俊岳，曾俊岳虽然一上来就被扫出两支安打，然后就出现了流鼻血的情况，但他还是想要继续投下去，然后就连飙出了两 K， 成功化解自己放出来的危机，重新证明自己是一名强投。这场比赛会压出陈世鹏，是因为真的没有投手可以压了，月月是最后一个还没有上场过的先发投手。只能说这一战是投打实力有差距，我觉得压陈世鹏是一个没有问题的选择。那讲完投手的部分，我们就来讲一下打者在这届经典赛的表现。这次表现最好的就是我们家的国防部长张玉成，中华队的全垒打王跟打点王，长打率也是突破天际的.938，红到连国外的主播、球迷跟球员都知道，张玉成在这届经典赛的绰号就是叫做国防部长，把自己的名气打得响彻云霄。第一战中华队对上巴拿马比赛，感觉打者方面做得稍微急躁了一点，而且打线断层无法弥补，中间的断层实在是太大了，打击上垒的人下一棒没人可以送回来，结果下一次打击就变成那个人没办法上垒，然后下一棒的人又上垒，就是上垒后攻势都没办法串联起来，打者都没办法沉住气耐心选球，单场安打数13支只得到5分，总残垒数多达21个。第二场对上意大利的比赛，虽然总残垒数有19个，但不一样的是这次的上垒机会又比上一场比赛对上巴拿马的还要多，单场总安打数有16支，所以也得到了11分的分数。这场比赛中华队的打者就很有耐心，从最一开始林子伟就刻了一碗阳春面，直接把中华队的气势给打进来。
打者也都很有耐心选球，而且决定出棒的球也都几乎有打出去，所以单场中华队只吞了2K。设定好好球带跟想要打的球路，让打线的断层变得非常少，再加上气势一直都在中华队的这边，所以才能够赢下这场不可能赢得的胜利。第三场比赛就是由荷兰队投手自爆，单场他们就送出了5个保送。像第二局就是荷兰队连续投出2个四死球，张玉成在抓准机会一棒扫出去，成为这场比赛能够胜出的关键。不过最后一场比赛对上古巴，中华队因为地狱赛程中间隔不到13个小时，又要面对到关键的一战。根据张玉成老婆的说法，张玉成在回到饭店后睡不到4个钟头，又要爬起来做赛前练习，所以可以看出中华队完全是在疲劳的状况下上场，打者也就很明显有出现选球出问题的状况。像古巴先发投手雷法，他投了 2.1 局，45颗球里面只有22颗球是好球，好坏球比率几乎是一半一半，但他送给中华队4次三振。接替投球的 Romero 则是 2.2 局送给中华队 4K。 这场比赛中华队选球完全没有好好发挥，就算对方投手控球再不好，还是能让中华队打者下去休息，单场中华队就吞了12次的三振，完全挥不到古巴队投手的球。这四场比赛下来，其实中华队能够打出大惊奇赢得两场的比赛，我觉得真的最关键的就是打者的发挥。这次超过10个打数、上垒率不超过35%的打者，就只有林子伟跟王柏荣，其他打者都超过35%以上，甚至低于40%的也就只有江坤宇而已。可以看出他们的表现都很扯，几乎都是超越他们原本在中职的水准。但这些经典赛投手就真的有失水准，先不论他们会不会被打出安打，但光好球跟坏球的比率就跟他们原本该有的表现完全不同。投得太闪躲，让自己的身体背负了太多的包袱，最终所有的炸弹一次炸开。但不论怎么样，这届经典赛已经带给球迷满满的感动了，至少在原本不被看好的情况下还能夺得两胜，已经是很有水准的表现了。中华队的球迷和球员以及后勤团队们真的都很辛苦了，下届经典赛要从资格赛开始打起，就期待中华队能再次绽放像2013年经典赛那年的荣耀吧。我想要喊暂停，主审没有给，挥棒落空，变成了电风扇。对，看看魏群龙在5局下半分数能不能够开箱拉进来到场内，有点挤压到。二垒手接球传一垒，结束了眼前的危局，让魏群龙在5局下半是留下了残垒。5局打完，目前中华队是2-0领先魏群龙。好啊，那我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了。大家对于这支影片有什么样的想法，都可以在影片下面留言告诉我。影片结束后，大家有3个工作要做：追踪我 IG、订阅跟留言，也可以去我生活频道《都市传说》去看一下。我是阿杜凯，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